每天就像求神。其实我在孩子面前祷告的时候，我也是这样子跟他们一起祷告。我说：“神啊，求你给我智慧，明天我们到底在该怎样面对一天？我该跟孩子讲什么样子话？孩子将怎么样回应？”我就是跟他很，就是很开放的，就是这样。每个两我们在一起祷告就是这样子，在他面前也这样讲，所以就是照着神的旨意来教养孩童。因为以弗所书6:4，他说：“你们做父母的，不要惹儿女的气，要照着主的教训和警戒养育他们。”啊，不要惹儿女的气。什么叫不要惹儿女的气？多少是不叫惹他们气？怎么样才叫不要惹他们气？我是根本就没这概念的。所以呢，我就只能说，神，既然你让我这样做，那你就要给我智慧，你要让我照你的警戒来养育他们，那，我就要。首先要跟你亲近，首先要来到神面前读神的话，你要给我启示，这些话都是什么意思，在孩子身上怎么样子去运用，所以这其实也要求我们自己跟神要建立关系，来亲近神，明白神的旨意。当我们真的是做父母的跟神亲近的时候，我觉得跟孩子的关系也就自然就会有一个很好的关系，就知道这样子怎么样子去处理。那总而言之呢，我就觉得在这个疫情当中，我的虽然是很困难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受益也是很多。与其抱怨，还不如就是说，照神的话去行，要常常的喜乐，不住的祷告，凡事谢恩，因为我们当晓得凡事万事都相互效力，让爱主的人得益处。所以这就是我在这个。